请咱大家准备心，上甲来敬拜主。请有啥手机的兄弟，将你的手机做调整，互咱有一个好的礼拜品质。请走角。感谢进入伊圣殿的门，就用上在进入伊的殿院，就感谢伊，称赞伊的名。上主至善，伊的慈爱永远存在，伊的信息到伫万代。亲爱兄弟姊妹，这是请咱同心来吟圣诗第18首《我心阿罗上帝》，请起立。我
请坐。这时，请咱同心压头来祈祷。感谢天父上帝，逐时逐刻来看顾保守阮众人，使阮伫阮甲阮众人的家庭、工作各方面。主啊，这时阮搁一摆组织伫你的面前来敬拜阿罗你，恳求主圣神来光照阮众人的心，互阮看见家己的无够业，也反省伫阮的日常生活中，是毋是有软弱偏离主的时，求主引带阮悔改，搁一摆来赦免阮，恳求主耶稣来透过牧师所讲的道、圣经真理，来帮助阮，带领阮众人归伫你。主啊，阮也要为着阮教会兄弟姊妹来代祷，求主施恩怜悯，来医治身体有病痛的兄弟姊妹，求主以伸手大能的圣手来完全医治因，也为着教会内面年纪较大的兄弟姊妹来祈祷。伫遮尔寒冷的天气内面，求主特别来看顾保守因的身体健康，扶持因，帮助因。主啊，也为着阮兄弟姊妹内面有真侪需要照顾厝内面的事大，求主加添，互因体力、精神甲心力。主耶稣，阮感谢你。主啊，阮将阮一切的需要带到你的面前，阮也要用主你教示阮的祈祷，安尼来祈祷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成就，对你亲像伫天里。阮的日时今仔互阮，赦免阮的罪，亲像咱的家人保护阮的人，你带阮入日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来无尽。阿门。请咱来交读启应文，启应文第8篇，诗篇23篇。上主是我的牧者，伊互我倒伫青翠的草坡，伊互我心的快乐。我虽然经过死荫的山谷，因为你甲我同在。伫我对敌的面前，你用油抹我的头壳，你的恩典慈爱一定甲我一世人做伴。这时，咱来恭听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路加福音第11章33到36节。无人点灯下伫人看袂到的所在，也是藏伫斗下，一定是下伫灯台顶，通互入来的人看到光。你的目睭是身躯的灯，你的目睭若金，规身躯就光明；你的目睭若灰，规身躯就黑暗。所以，要小心，毋通互你内面的光变做暗，
你规身躯若拢光明，连一点仔黑暗都无，就会亲像灯，光夜夜得甲你照，完全光明。愿上帝祝福，互每一位听叹伊的话，佮安尼去行的人。这时，教会诗班要献诗，主，阮感谢你。愿一切水的歌声献伫主的面前，诚做芳芳的祭。下面正道时间是头城教会洪基良牧师来替咱正道，伊要讲的题目是健康的眼光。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真欢喜会当代表这国内国外的宣教事工的奉献主力，来到南洋教会，来甲礼会兄弟姊妹三甲来分享上帝的话，嘛透过这纪念主力，互大家会当继续来关心、来带导、来奉献。嘛是多谢南洋教会有这个愿意奉献的心，来继续关心这事工。伫咧这个事工顶悬，咱会当照着这个 PPT 会当看会到吼，就是这个事工有几项
需要大家继续来关心的，就是第一项，大家有看会到的，就是新眼光的运动吼。无论是现在咱心灵所看到的新眼光，还是讲有少年的新眼光，这拢是这事工伫咧做的代志。嘛有灵性的朋友，嘛有牧者的朋友甲养成，嘛有国内甲国外的宣教事工。所以嘛是伫咧遮来邀请大家继续为着这个事工来关心、来带导、来奉献。接续，牧师伫咧分享进前，来邀请立会兄弟姊妹，甲你身躯边的人讲，主的话要进入到你的生命内底。愿即句话会当真做是咱的生命甲帮助。咱三甲来祈祷。主，阮来到你的圣殿中，就是要来敬拜你，要来亲近你，要来了解你的话。透过这个短短的时间，将你的话来修饰互阮，提出阮的不足，互阮来努力来学习你所讲的真理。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今日牧师想要甲大家来分享的就是健康的眼光吼。讲到健康，咱拢知影健康是上帝赐予咱生命上基本的一种祝福，嘛是一种惠难。身体的健康，自然咱就会成长，自然咱就有较好的抵抗力，也就无需要来浪费咱的时间、咱的精神、咱的体力去处理咱身躯顶的问题，还是身躯顶的病痛。所以健康对咱来讲是真重要的。真侪人嘛愿意为着家己的健康来付出代价，无论是去买健身的课程吼，有宜兰甲罗东拢有那个健身房吼，所以会去买健身的课程，也是讲会买真侪保健的食品、保健食品，也是讲会去买有机的食物来保养家己。但是其实毋若是咱所讲的身体健康尔尔，咱基督徒嘛会讲到的，就是咱心灵的健康，对咱来讲是更较重要的。只不过大多数的人并毋是遐尔知影怎样来了解，怎样来建立、维护家己心灵的健康，因为安尼才会产生着真侪的生命的问题，所以你会看到种新闻有真侪有忧郁症、躁郁症，甚至生命有等等出问题的，因为伊毋知影怎样来保持、来维持伊心灵的健康。所以咱的生命、咱的人命的健康，才会互咱的生活真正得到上帝的祝福，会当伫咧上帝的恩典中。真正得到迄个赦免，享受上帝所赐予咱一切的恩典。这是一个基督徒，咱应该有健康的身心灵，无论是对家己，还是对身躯边的人，咱拢知影咱会带着祝福。比如讲，你是一个喜乐的人，你就会影响到身躯边的人。原本是负面的，渐渐因为你的关系。哪来哪喜乐，所以咱知影，咱健康会带来家己的祝福，嘛会影响到别人，会当真做是别人的祝福。有人安尼讲，有一群思想健康的基督徒啊，伊就会当建立一个健康的教会，会当塑造一个充满健康、充满有活力、有五望、有快乐的新的环境。因为这就是上帝予咱的祝福，来影响，来真做是别人的祝福。所以，什么款的生命，才算是健康的生命呢？怎样才有健康生命的特质？健康的生命有足侪通好讲的。今仔日牧师想要甲大家来讲的，就是其中的上重要的一项，就是爱有健康的眼光，
要有健康的眼光。伫咧，咱拢知影有健康的眼光是咱伫咧咱的生命当中爱不断操练、建立、甲维护的。圣经嘛安尼来甲咱讲，有几项的原则，咱会当来三较来看。第一项，健康的眼光就需要一个上帝看做是欢喜的。啊，伫咧遮嘛有讲到健康的眼光是一种对待人、对待代志的一种健康的态度。今仔日的圣经甲咱讲，嘛伫咧马太福音嘛安尼来甲咱讲，伊讲身躯的顶就是你的目睭，你的目睭若金，就通身躯也光；你的目睭若花，就身躯就暗。所以人爱谨慎，惊了你内面的光是暗。所以伫咧遮保罗嘛是安尼，伫咧遮嘛是安尼来甲咱讲，咱人的眼光确实是健康的，就是咱的目睭若金，咱的生命就是充满有茫有快乐的。但是咱的生命若是咱的目睭若是黑暗，是负面的。是无茫的，就是亲像经文内底马太也是路加所讲的，目睭灰灰，目睭暗，咱的生命就出问题。所以咱爱看重，咱有一种健康的眼光。拄仔牧师有讲到，健康的眼光是爱操练、爱维持、爱建立的。所以第一项就是咱爱看上帝所欢喜的。健康的眼光第一项看上帝所欢喜的，并毋是咱人看做是好的。所以咱伫咧咱的社会的价值观的影响，咱常常伫咧不知不觉中，就认同大多数的人认为是好的，认为是通欢喜的。但是追求这个咱所看做是好的代志了后，咱只会当得到短短的快乐，无法度得到真正的满足，甲真正的喜乐。因为人看做是好的，无一定是上帝所欢喜的。人看作是好的，不一定是神看作是喜悦的事情。再说，咱拢知影，咱是上帝所创造的。所以应该是上帝上清楚，咱每一个人有倒一件代志，倒一项代志是真正对咱来讲是好的，是重要的，是会当满足咱的身心灵的，互咱会当来维持生命的健康。但是咱所看到圣经内底，还是咱现在看到的社会顶悬，咱常常看会到的，就是人，就是无法度来了解上帝所欢喜的。无论是伫咧旧约，还是新约，还是伫咧现在的社会顶悬，咱拢无了解上帝所欢喜的，反倒转去追求人认为是好的。无论是社会地位、社会名声，还是经济的富足等等的。所以伫咧遮，保罗甲咱讲，伫咧罗马人书安尼甲咱讲，伊安尼讲，兄弟啊，我用上帝慈悲来考劝你，就是爱将你的身躯献上做活祭，这是圣洁，是上帝所欢喜的，这是领心灵的活塞，就是目的甲这个世间相款，就用心智活生来变化家己，互恁会明白什么是上帝的善良、通欢喜、顺转的旨意。保罗安尼甲咱讲，简单就是将家己的身躯献互上帝，做迄个活祭。虽然讲真简单，但是咱伫咧活伫咧这个世间是非常有挑战的。但是就是有这个价值观，互咱的时阵，咱就会知影，当咱安尼行的时阵，会当看到上帝所欢喜的，
用上帝的眼光来看这个世界。比如讲，你就会看到啥物是公义的代志，啥物是圣洁的代志，有听的代志，有灵敏的代志，有毋茫的代志，诚实还是信实，这拢是上帝的属性，嘛是咱会当看到美好的代志，上帝所欢喜的代志。但是伫咧遮，咱拢知影，咱的社会，无论是伫咧网络顶悬，还是伫咧新闻媒体所报的，通常拢是上帝所无介意的代志。当咱每一工拢接触遐个代志的时阵，就会互咱的眼光愈来愈负面，因为咱拢看到的是啥物？暴力、家暴，还是讲行奸淫的，还是冤家相杀，还是讲政治埋怨，还是讲政治有贪污，还是啥物的状况等等的，会互咱的身心灵拢愈来愈负面啊！因为你都看到这，所以现在青少年嘛是安尼，媒体遐尔啊济代志，所以青少年辅导嘛是真烦恼。伫咧因细汉儿童青少年的时阵，发生足侪遮的物件的时阵，伊的心内底的健康就会出问题。所以伫咧遮，咱确实愈来愈负面的时阵，就会偏离上帝原本为着咱准备的原则，最后就会互咱无法度注意到世间还阁有真侪美好的代志。因为伫咧上帝创造的内底，伊拢看做是好，所以伊一定有美好的代志。就亲像人所讲的，一件代志，你会当看到负面，嘛会当看到正面的代志共款。当咱互家己活伫咧基督的内底的时阵，互基督拍开咱的目睭。咱就会开始看到遮个美好，看到上帝所欢喜的代志。那安尼，咱就开始渐渐啊会改变，有一个健康的眼光、健康的生命，因为你看到的拢是上帝欢喜快乐的代志。所以这是第一项。培养一个健康的眼光，就是爱看上帝所欢喜的。第二项就是爱看这个永远的代志，存到永远的代志，毋是伫遐总有一天会无去的代志。伫咧希伯来书第11章有一段经文安尼讲，伊讲因却兴盛一个美好的厝，就是伫咧天顶的厝。基督徒安尼来思想，亲像咱共款，咱知影咱的死毋是无毋茫的，所以咱伫咧告别式的时阵，拢有讲，咱毋茫会当甲上帝大做伙，因为上帝为着咱来有备一个美好的厝。所以咱伫咧基督徒的教义内底，拢会讲，咱伫咧这个世间，好亲像是一个过客一样吼，过客共款吼。当有一天继续这世间的旅程的时阵，咱会当照着耶稣基督的救恩，转去到迄个天顶永远大的所在。所以咱的眼光无应该将咱的眼光停留伫咧迄个短短的过去的代志，乃是爱注目去看到遐个上帝互咱永远的应允，就是遐会当互咱带入去永远的祝福内底。其实咱拢知影，有形的物件、有形的东西，拢无法度带去永远，因为咱知影，咱是两手空空来，两手空空转去，就亲像是亚历山大帝一样，他说他死了以后，死了后，伊爱两手放在那个棺材外面吼，代表的是他走也是这样，进来也是这样，离开也是这样。
所以咱知影，咱无法度将有形体的物件带入去上帝的厝内底。那安尼，咱就要来想想，有形体的袂当带，那安尼无形体的咧，比如讲咱的思想，确实会当，咱的心情、咱的思想会当带入去到永远大的所在的时阵，咱相信咱无人会希望，咱是带着痛苦、带着悲伤、带着埋怨的心情甲记忆，等去到上帝美好的厝内底。假使将来咱去的所在是上帝，互咱有美好的天堂，那安尼上帝只会应允，咱去到迄个所在，就是将一切生命中迄种美好的记忆、美好的关系、美好的感受，带入去遐美好永远的国度内底。迄才是上帝赐予咱的祝福，也是真正咱需要的生命。所以，当咱还是看到这个上帝讲会当存到永远的代志的时阵，这不只是为着有比将来咱登去到遐天顶美好的产业，也是会当互咱伫咧地上的生命。会当过了，搁较健康，搁较喜乐。那安尼，咱就会渐渐用另外一种眼光来看待咱的人生，也无搁因为这短短的事物、这个代志影响着咱的生活，咱的生活就会开始无共。所以当咱健康的眼光看到这存到永远的代志的时阵，有真这代志就无法度影响到咱，因为咱看了搁较远，毋是主目看这短短的代志。这是第二项，咱会当培养一个健康的眼光。最后第三项培养健康的眼光，就是爱看到耶稣的大权能，看到耶稣的大能。看到耶稣的大权能，看到耶稣的无限的时阵，咱就会知影，咱要注目啥物，并毋是看到家己的有限，甲家己的软弱。圣经甲咱讲，上帝的大快乐是伫咧人的软弱顶悬来成的，就是在人的身上来显得完全。所以保罗伫咧哥林多后书。就是安尼讲，伊对我讲，我的稳定到也你用，因为我的快乐是伫咧人的软弱顶悬来成。所以保罗搁较爱夸口家己的软弱，互耶稣基督的快乐来带伫咧伊的身躯顶。啊，伊因为耶稣基督的缘故，就伊掠遮的软弱、凌辱。才会欠缺、捆绑、痛苦，看做是通欢喜的，因为伊啥物时阵软弱，啥物时阵就有困难。这段经文咱常常会听到，甚至有一首较出名的诗歌，就是“你的恩典够我用的”。这首诗歌嘛是咱常常听会到的，嘛是伫咧咱足无助的时阵，会得到真大的困难。所以保罗甲咱讲，每一个人的生命，每一个人拢是有限的，咱无可能家己完成所有的代志。所以伫咧教会内底，咱有兄弟姊妹，咱有同工来参加来服侍，也无可能咱每一件代志拢是专业的，嘛毋是。拢是会晓的，所以咱人需要真侪人来完成、来成全咱的生命。所以咱的生命有真侪朋友来帮助你，来帮助我。甚至咱会发现到，当咱拄着困境的时阵，好亲像无路通行的时阵，确实有可能是上帝引出的开始，
所以我们也很常用华语说什么人的尽头就是神的起头。所以这嘛是咱人的灵性吼。当咱面对着家己的生命中的这种软弱、这种失败、这种无助的时阵，上帝甲咱讲，伊的稳定到也咱赢。各位兄弟姊妹，你相信这句话无？上帝的稳定真正到也咱赢。伫咧遮有一个见证，牧师伫咧头城教会的时阵，就是今年啦。今年有一个足特别的代志，就是伫咧年底的时阵，咱拢爱关笑嘛，就爱看这个笑的时阵，迄个时阵牧师看到的时阵有足大的感动，就是伫咧头城教会收入甲咱的奉献甲咱的支出，结果存无到1000箍。啊，我就想讲，哇，毋是叫大家爱奉献哦，毋是吼，是讲哇，真正是上帝的祝福，伊知影教会的需要，甚至就是安尼有够也，无欠亏。虽望敢若持平共款，但是你会看到的，就是上帝的祝福，就是伫咧教会当中，互咱无需要去烦恼遮的代志，因为就亲像即句话所讲的，上帝稳定。到也咱赢。当咱拄着家己的有限、家己的失败的时阵，嘛无需要来悲伤，爱来学习看到耶稣的大权能，因为这是咱应该仰望耶稣基督的开始。当对基督徒来讲，当咱开始祈祷，就是学习仰望耶稣的起步。咱将需要，咱将咱的挂虑，咱将咱的担当，拢带来到耶稣基督的面头前，甲伊讲，伊就会用伊的大气力来帮助咱，来扶持咱。所以伫咧仰望我靠耶稣的大权能的过程当中，一方面就是爱咱来学习一种信心的交托，另外一方面就是学习。咱爱来放手，互耶稣基督来接手，来帮助咱做伊会爱做的代志。无咱无法度经历到上帝的稳定，因为咱拢用家己的能力来做代志。伫咧圣经内底有一段故事，咱拢知影，就是大卫来赢过。非利士人歌利亚吼，伫咧这个故事内底，迄时阵的以色列兵丁，照人所看的时阵，伊看到一个巨人歌利亚，伊遐尔啊粗，遐尔啊臃肿，所以因的客观条件分析的时阵，真正无人会当镇压歌利亚，所以以色列人就伫咧伊的军营内底。但是，咱拢知影圣经内底甲咱讲，大卫去到战场的头前去找伊的哥哥的时阵，就看到这非利士人歌利亚伫咧遐唱声，讲啊，恁拢是即种无路用的，恁的上帝嘛无效啊，无法度来帮助你。所以当大卫听到的时阵，伊就自告奋勇，甲所罗王讲，伊要去来挑战。大卫赢过这歌利亚的勇气，并不是因为伊有偌尼济的能力、偌尼济的气力，是因为伊看到上帝的大权力。所以伫咧经文内底，大卫就甲迄个非利士人讲：你攻击我是用刀用枪，但是我攻击你是我靠万军耶和华的名，就是你所瑞美的带领以色列军队的上帝。假使大卫看到的是家己，那呢伊甚至不如以色列的军队的精兵吼，因为大卫还未长大，所以这个军令一定比
一定比大鼻搁较厉害啊。所以假使用大鼻看家己的时阵，伊有可能无比遐个士兵搁较强。但是伊看到上帝的大权能的时阵，伊就知影会当帮助伊赢过的关键，并毋是伊家己，是这位大权能的主。咱的性命嘛是同款。当咱的性命出问题的时阵，亲像当发现到家己的能力是有限的，咱就会当来到这位听咱的耶稣基督的面头前，互伊用超越的能力来帮助咱，因为伊会当伫咧旷野当中来开道路，伫咧沙漠内底来开江河。所以学习看耶稣基督的大权能，也是培养一种健康眼光的关键。各位兄弟姊妹，当咱来学习、来操练这三项，大家会记得是多三项无？哪三项？第一项是看到上帝所欢喜的，咱看到上帝所欢喜的代志；第二项是看到这永远的代志，上帝永远祝福咱的代志。最后就要看到咱的耶稣基督的大权力。当咱把握这三个关键的时阵，咱的眼光就会渐渐来改变、来换新。正这是一个有健康生命的基督徒。愿咱的主来调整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有一种健康的眼光，因为咱第一项拢是用目睭伫咧看这个世界。咱目睭看到的时阵，咱的心内就有受法，就有感受。这个感受就是对目睭开始。所以咱爱有健康的目睭是最重要的代志。愿咱的主来帮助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有一个健康的眼光，看到上帝美好的眼光，互咱会当就这个美好的关系、美好的代志，带入去上帝永远的国度。咱三甲阿头来祈祷。亲爱的主，阮伫咧遮来感谢你。透过今仔日的信息当中，主你用健康的眼光来勉励阮，来提醒阮。阮知影，阮所看到的代志，有时阮会常常看到遐个负面的代志、负面的状态，却无法度来看到伊嘛有好的一面。也常常因为家己所看到的，产生出真侪负面的情绪、负面的思想。愿主你来帮助阮，当阮看到这个负面的代志的时，也互阮看到主你要互阮看到美好的代志，来互阮知影，阮怎样伫咧这世代当中来对主你的眼光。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时，请咱来吟回应的诗，圣诗第543首。我爱学主的款式，请起立。我
请咱议员徛着用4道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在耶杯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者，咱的主，伊圣神投胎，对在水流玛利亚出世，伫温州彼拉多任内受苦，变死被死，埋葬落地府，第三日对上中国话，上天，加在全人被上帝大天，伊要对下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是圣神，圣国奉恩教会，圣道的上通，最写的肉体无我，永远的活命。阿门。遮济。这时，咱要来感恩奉献，请简秀美执事、尤佩瑜执事来书献。济。这是咱要来读本周的金句，咱做伙来读背来。你的目睭是幸福的灯，你的目睭若金，规身躯就明明；你的目睭若花，规身躯就黑暗。路加福音第11章34节。咱这是要来迎新报告。咱首先来欢迎前罗东教会王荣信牧师甲牧师娘今日来咱中间，甲咱大家聚会王牧师即嘛是伫台神嘿。好，咱真感谢主昨昏迄个美玉老师伊的入殓告别礼拜顺利来完成今仔日伊的家属曾阿黄先生甲怡婷有来甲咱教会伊要起来致意一下好，咱来看，毋知今仔日阁有新来的朋友无？第一届来甲咱中间甲咱参加聚会无？敢有？无互咱来看报告事项报告事项第一点本主日是国内外宣道奉献主日真感谢洪基良牧师代表传道委员会前来请安报告甲证道
那本会林牧师是受派去头城教会吼，请兄弟来关心吼本宗的宣教事工。啊，今仔日第一堂礼拜结束了，要召开主日学教员会，请老师吼来慰问心。第二点吼，下主日吼，咱的礼拜是合堂哦吼，就一堂吼，是早起9点半吼，啊会中要举行圣礼典，吼礼拜结束了后有爱餐请兄弟来留步参加吼。第三点，下主日礼拜结束了后要召开中职会，请中职来慰问心。第四点，本会和恒义蔡佩珍夫妇伫拜三喜获千金恭喜。第五点，旧历年要到那本会对本主日开始每户有一份春联甲红包袋请兄弟伫迄个咱教台道遐来登记来家己摕第六点，29号拜三是新春青社礼拜是合堂咱会记得哦咱这个。新春感谢的礼拜是9点哦甲咱平时的礼拜9点嘛有共款是9点所以咱大家爱早起第7点要应应第二堂的服侍同工，也是聚会兄弟的细囝还有照顾的需求咱推动第二堂的主日学来协助照顾第二堂的在聚会兄弟的迄个细囝互因会当安心来服侍甲聚会具体消息甲大多数项，请咱大家过目咱过来看汀州出席奉献的报告，请大家过目本州甲来州的事奉表，请大家过目若是有安排服侍兄弟请咱提出来慰问心会计报告，请咱大家过目，若是有出入的所在请向咱的干事来做更正好，毋知牧师要补充报告的无？无好，即时请咱同心来吟祝福的诗请起立吟诗线，请牧师来祝祷。咱三个来领受上帝祝福，愿主会当帮助阮，会当看待每一个世间代志的时阵，拢会当有一个健康的眼光来看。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以及信心的交通甲引带，对阮众兄弟姊妹三个伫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味道，美会。